每天就是讲知识，我给你们变个魔术吧，你们看看这个魔术啊，这是墨水啊，你自己去买去也行啊，倒出来一点，哎，就这样，看好啊，就这个情况。你家洗啥裤子它也掉色掉不成这个吧？搅拌搅拌。这就好比你在洗一条重度掉色的牛仔裤，来红姐把这个吸色片给我撕开，像颜色掉这么深，你就多放几片。你正常在家洗衣服没有掉成这样的啊，正常咱们要放个1、2片，像这酌情放1片放，你打开，放进来，对，填进来，填进来，来继续放。就这个颜色啊，就这个颜色，大家看啊，等会儿啊，红姐，等会儿，我先让这两个先发挥它作用。这就好比你在家洗衣机，它在搅拌，是吧？洗衣机在搅拌，哎，你们自己观察这个颜色啊，这可是一镜到底啊，咱们用的啊，一镜到底啊，咱们用的是。好，红姐，你继续给我往里放，好，换个筷子放，继续往里放。这是第3张啊，就是这纯黑的这墨水，这是第3张啊，咱们继续啊，3张，红姐3张，你们看这个吸色片，再往里放，再往里放，对 ，OK， 这是第4张，你先别着急往里放了啊，因为我感觉这个水应该是恢复清纯了，这就是模拟它在里面搅拌的一个过程，洗衣服啊，洗衣服，一共放了几张纸，红姐记不记得？放了4张是吧？大概看一看啊，大概看一看，不行，不行的话，咱们再继续往里放。哎，这是现在的这个情况啊，你继续再放啊，再放1张。谁给你做实验，他也不舍得倒这么多墨水，把这个水彻底染成纯黑色。哎，你现在再看这个水，基本上就是透明的水。我在去年的时候是拿一个芬达做的这个实验，芬达那个色素哈，能吸的那个芬达最后成了矿泉水的颜色。你看那个色素有多少？这个已经基本上。我发现我每次拍视频，你在我跟前，你都能惊讶一下啊，你都能惊叹一下。如果你在洗衣服的时候，你把这个洗衣机里面有深色衣服、浅色衣服的话，你就放上几片。你像现在这是放了4片嘛，是吧？如果你平时在家洗，你就不可能颜色掉成了那么，你放上了1片2片就可以了。哎，现在你看这的啊，你给我扶住这个瓶子，哎，你给我扶住这个瓶子，来，我把这刚才染色的这，来，红姐，你拿上这个，把这水捏进去，再挤进去，把这个水挤进去，对，再挤进这个杯里。你这个水就本来就捏进去了吧？你看进来的水就是纯净水了，这个颜色就根本跑不了了哈。这个深一点，这个来，你继续把这个水还留在里头。看见没有？流出来的水就是清凜凜的水，颜色是颜色，你不要离开视频。好，然后再把最后这张纸，你再拿出来，好，再把它水拧进去，这是不是变了一个魔术？请你们告诉我，这是不是一个魔术？对比一下，这就是吸色片的这个威力。它吸了这个颜色之后哈，这点颜色你再想让它剥落，再回到洗衣机里是根本不可能了。好了，就是告诉你烂不了，你不用担心说是我洗完了以后把那个洗衣机里面闹得乱七八糟的，烂都烂不了。它这个厚度以及它的吸色不再脱色的效果，我认为也是我对比了很多品牌，我认为很好的这么一个东西。因为我自己用了很多年了，我今天把这个东西推荐给我所有的粉丝们，咱们可以最大程度的把这个染色几率降到最低。你说会不会一点也不会染了？那你看你颜色掉的多少？你整个就是墨水瓶子一瓶子，那你多少得染点？像我这平时穿衣服就以黑色、白色为主的这种比较爱酷的这种人，真的可以省水、省电、省衣服啊，非常好。